首座漫画基地就坐落在台北市华英街。为了扶植国内漫画产业，文化部打造漫画家沙龙，开放来自各地的漫画家进驻，助战成果公开。有漫画家以在地商圈作为发想，把动漫图像结合社区改造计划，创作出彩绘人孔盖及街灯。未来这些设计还有可能变成真实的街景，成为商圈中新的打卡景点。专注在卷轴上作画，以毛笔勾勒出各种角色造型。这里是漫画家基地，开放来自各地的漫画家进驻。他们在这边不仅能尽情创作，还能相互交流。如果你有一个空间，然后相对的有同性质的创作人，大家在一起，其实会有一种激励的作用。文化部在台北市华英街打造漫画家沙龙，助战成果公开。有漫画家以在地商圈作为发想，将动漫图像结合社区改造计划，像是路上的人孔盖在漫画家的巧手下成了电吉他，还被彩绘成学生手中的铜腕，而路边的街灯则摇身一变成了十二星座的代言人。是未来的话，可以变成是实体的街灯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把徒步区的概念把它做出来，吸引台北车站的这些旅客，也能够把人潮带动到华英街来。我们有这个基地之后，这个是个硬体，我们如何导入大家的一个创作能量，在这边发生，在这边交流，甚至在这边开展是非常重要的。未来这些设计将有机会化作真实街景，成为新的景点，吸引游客，以漫画产业的软实力带动周边观光。郑伦、陈金顺台北报道。